铁，无铁，王子娇，每天都新奇，飞碟伍子棋，飞碟伍子棋今天登场的是三 C 奇人。什么？竟然有三 C 奇人？我是闹鬼了吗？我们节目啊，以前礼拜五常常啊，不一定，但常常都有 team 歌，厉害。哎，你好！哎，今天是三 C 奇人吗？有贵呢，还是寒流？哎，这寒流也是了。本周听说蛮寒的，这样真的。然后呢，本周也是这个世足赛的热周啊。然后呢，你怎么会出现呢？你这个不是很忙吗？我来宣传世足赛啊！你最好是哎，看一下我表带，肖哥，你看我支持谁？哎呦，法国啊！哎呦，我从头到尾都是带这个表带，这么会选哦，哇哦！但重点是，哎，这个。最近哦，这个社群是不是很多字都很容易被黄牌被干嘛？像我那天才在你老婆那边留个什么该打是不是？对，我就被警告了。哦，没错。但是我要想的是，下面很多人列了很多武器，对，比如说拿枪出来就没事，我讲该打就有事。下面就是这边说怎么样，就是你们懂啊，就是我只是讲该打附和 team 嫂，对啊，下面有很多人也在帮 team 嫂说，对啊，赶快拿冲锋枪啊什么拿出来，哎，他们就没事啊，哦，啊，武器就没事，对，但是该打有事就有事，动手哦。好，那你知道在 YouTube 里面啊，你只要打人妻，在那个标题有人妻两个字啊，人妻黄标，为什么？你说孟耿如人妻，对啊，好人妻啊，是黄标，他是人妻啊，啊，但他就给你黄标啊，为什么？他觉得不，这是不当称呼。YT 是疯掉了吗？不是，现在就是人妻。不管是 FB 也好，或者是 YouTube 也好，他们都有他们自己的一个机制在。对啊，我觉得你们这些科技产业的人，可不可以去反映一下这些社群的 AI 是有什么毛病啊？没有，我也是受害者哎。对，然后你看那种什么，看到你的留言，觉得你好棒哦，我们应该交个朋友。这些你不检举，你不去封锁他，每天都出现在我们的留言区啊，有没有？好想跟你认识啊！看到你的留言，觉得你讲话很有道理，这什么不去侦测他？焦哥，这可能只有对你哦。我留言区从头到尾都没有。有人要跟我交友、欸、那还有那个 IG 有没有、oh, IG 下面是很多 IG 很多色的对我就想我就谅你不敢看看了你会硬邦邦什么之类的你为什么不去先检举他呢那或者是呢会给你贴一个 AI 什么毛病啊那个连结对不对对啊、oh. 所以这些人工智慧你们这太过火人妻到底有什么问题所以我觉得他们应该要再更谨慎一点烦死要去了解一下字词好不好还是我们平常看荧幕看到眼睛都酸了然后我们两个自己看错没有，我们没有看错，是真的 AI 出了问题哈。不过讲到那个所谓的世足了哈，因为这一阵子大家应该更多人离不开电脑了，用电脑看世足，甚至还看隔天的影片，这新闻片段，艾尔达都会剪很多精华嘛。哇！所以今天我们一开始就要讲一个跟照明有关系的，要怎么样提供最舒适的照明。其实这类型的产品蛮多的啦。我老婆是。应该是第一个用的对啊，今天就是为你老婆那个，我先扩大啊，欢迎 Thank you 明基亚太台湾区总经理，有必要配到总经理来吗？欢迎总经理杨世良总经理，你好，等一下我帮你开个麦，我们因为我们太久没有嘉宾了，太久没有开这轨了，好，你好，你好 ，OK，其实我是跟总经理来的啦，因为我也很久没来了，对，你们都很听，我真的很久没来了，本单元很久没出现了，对，好，那因为这个刚好我最近有一个新的空间，然后我也在试这个灯哈，所以今天就想要请我可以叫你 Steve 吗？是 ，OK，Steve， 我们要用最舒适的照明嘛哈，那所谓的BenQ 这个荧幕智能挂灯哈。好像它在我们的日常当中，尤其我们现在离不开电脑，工作娱乐都离不开，长时间看荧幕嘛。哎，把居我今天某松快，包括我们刚刚讲看世界杯的，我想你们应该有感受到这个趋势。嗯，对，我想说，原本过去的照明我们都会习惯是要书本看书的时候才需要照明嘛。对、但是因为现在的人其实很多都是在荧幕上看。看节目啊，看内容啊，对对对对，po文啊。那我们过去都会觉得一定要有看纸本才需要好的照明，但事实上我们都有在那个黑夜中看手机的经验，有呢，那都很伤眼嘛，对。所以其实荧幕的照明是在补足荧幕周围的灯，所以我们在想的其实不只是照亮书本，而是让你的眼睛更舒适，是。所以从各种不同面向去顾好眼睛，所以电脑也需要补哦，对对不对？连电脑荧幕也。
也要，对不对？就不是只有书看书嘛。因为有些人是笔电，但是他外接到比较大的那种萤幕。嗯，那有时候萤幕如果真的在太黑的地方看，嗯，你真的觉得眼睛会，或是容易反光之类的，吃力会不会吃力、哦？然后就开始吃一些保健品啊什么的，对不对？还在眼睛越来越差、其实可以回到灯这件事情上面嘛，对不对？所以很多人没有注意到，舒适的照明才是优先改善的重点，对吧？嗯、那为什么要改善照明？会有什么帮助吗，总经理？会有什么帮助哦？其实是，就像刚刚说的，最后都要吃保健品，其实是最后一道防线了嘛。嗯、对。那其实我们公司从以前做萤幕啊、做投影机，都是从视觉出发嘛。嗯、那到了萤幕上，我们希望就是可以补足它的光源，像刚刚讲的，因为萤幕自己本身很亮，对，所以你在很不够。亮度不足的环境中盯着荧幕，其实盯久了你眼睛会累。可是我们就以为那样是够亮的，对，因为一般人会觉得这样很亮的东西为什么要补亮？对，我为什么要再开灯呢？對對對？像古时候看 CRT 电视，我不知道，像我爸妈小时候看电视习惯把窗帘拉起来，嗯，然后觉得有看电影感。对 对, 對，其实这样是最伤眼的、哦。真的吗？就像你在暗暗的地方盯着太阳，或暗暗的地方盯手机，为什么会伤眼？为什么会累、哦、其实就是因为。隧道效应，你在一个黑暗中的地方盯一个会发亮的物体，对，所以你会觉得比较累。对，那所以以萤幕挂灯来说，就是萤幕本身会发光，是，可是周遭的亮度可能不够亮。你以为它够亮，你以为它很亮，但其实它就是因为太亮，所以伤反而伤。对，所以其实挂灯最主要是补足它周围的亮度，所以你看起来会比较舒适。哦，了解了解。所以这个照明哦，真的是因为我们常讲啊，阳光、空气、水哈，其实照明就是光。但在我们日常生活，包括您刚刚讲看电视啊，那一般的那个办公室的照明大概都是什么样的程度呢？一般办公室通常看到可能是300 lux 左右。lux 是什么？什么？珠光？珠光啊？珠 lux 不是那个以前那个沐浴乳吗？我不想配合你哦。对，烛光沐浴乳啊，烛光也是沐浴乳。现在这个牌子还在吗？我也不太确定。还在，还在吗？还在，还在。对不起啊，继续讲。然后呢？低于啊，低于啊，低于啊。哦，那这样是不够还是不够？不够，因为300不够。一般国家规定的是500啦。那差那么多？那通常办公室。我们其实接到蛮多办公室的用途，就是会员工啊，或者是总务啊跑来买，就是希望它的照明环境会比较充足。OK， 那你那个300 lux 是指黄光还是白光的那个亮度？没有差，它亮度没有差，跟黄白无没黄白没关。黄白是色温，色温。哦 ，OK OK， 还问个啥问题？你看，没有这不会这个，这听歌应该很熟。这个问的非常好哎，我们还没想到要黄的还白的，其实没差，那是色温的问题。对，因为有些人会觉得说他有一些办公室的像我们这边黄光比较多，对，像我办公室是白光，因为我们办公室我同事就会说老板我们要挂灯不够亮是不是？对，我就问说我觉得很亮，他说老板我们要挂灯 OK， 所以就是要500是不是？听说要500才是够的，对，500跟300差很多，其实几乎快差了一倍了耶。对，好，平均是300，所以你看看要加一个挂灯，不管是你的台灯或者是萤幕的智能挂灯，所以萤幕智能挂灯，因为我们小时候真的没有这种东西，那它跟台灯差别是什么啦？主要差别是在于它就是现在数位的时代才会产生的产品，因为萤幕一定是我们桌上一定有的东西嘛，是啊，那大家还有很多人玩游戏，一挂在那里就挂好久、啊。对啊，那大家桌面上的东西可能很多，所以我们这个萤幕挂灯就是让不用占空间，直接挂在萤幕上就可以用。哦、所以它最大的差别就是节省空间，对，因为台灯会有一个底座啊，或者是要夹在桌边嘛。可是它这个我其实有用过，它其实一轻轻一放上去就扣住了、欸。很神奇耶，就它的那个工学设计的非常好，对，是有专利，对，是有专利的哦。然后我看你们还有附一些小配件，就如果有些人电脑是弯的，你们还可以让它支撑的非常的稳当， 对不对？超厉害，所以它就是透过支架挂在萤幕上的灯，就叫智能挂灯，是不是这样讲？哇，你看，对啊，是时代进步了。你知道，那你知道我员工是后置人员。他们要用、那很辛苦、你知道为什么他们要用吗？啊、因为呢，不是、老板对员工不好，他们说剪片很累，是然后有个挂灯好处是下面呢，它就可以放了两碗，一个是
那个卤味，一个是泡面。什么啦？不是，因为它的桌面变大了，你知道吗？哦，我以为是要加热。不是，因为你有台灯的话，你那个桌子的占空间就被占走了。没错，就刚刚讲的，它其实这个对省空间来讲是一个，而且它就是一条细细的，然后看起来非常的有设计感，那还有哪些特点呢？就你刚刚讲解放桌面的空间嘛，对不对？还有什么？就它自己照明的部分，它到底提供了些什么样的好处啊？那它有个蛮重要的特色是，它是不对称照明，就是我们的萤幕是这样子。对，那它不对称照明就是它的光只会出现在这一边。这我只能比手势哦，比手势哦。嗯，他的意思是，他的光呢就会出现在你挂在上面以后，你现在看的荧幕呢，它就会出现在你荧幕前面的荧幕前面那块。因为一般的光是这样子照，整个空间对，那你会闪到荧幕本体，所以荧幕就会反光。是，可是荧幕自己在发光，我们不希望它反光，所以它只会照在前面这一区啊，就是你在看荧幕这一区啦啊，所以它是辅佐。但是也没有造成更多的困扰，对，好，然后又可以增加这个桌面区域这个附近的亮度，然后呢，最主要就是说，怎么讲，就是它的你刚刚讲的什么不对称。不对称的设计啊，独家的设计，非对称光源，非对称光源，集中在，很难记，没关系哦，很难记，集中在那个桌面，然后也就是说不会造成别人的困扰嘛，然后它可以自动调光，是不是？对，它可以自动补光。什么叫自动补光？就自动补光，就是刚刚说像500 lux， 它可以侦测光源调到500 lux。我手不用动吗？对，你手不用动。我记得我有个开关嘛，对，小小你要调到那个选项之后，它就会自动补光。而且它还可以，就是好像可以记忆你喜欢的，对不对？我觉得那个都好科技感，那都是我们小时候不可能有的东西耶。真的哦，好，这个不反光呢，因为它就可以让荧幕相对不失准了。尤其你像刚刚 Tim 哥讲到，很多人做设计的工作，其实他们对颜色的需求跟标准是很高的。对，这点总经理应该也是有照顾到这一群人， 对吗？对，因为我们有看到很多设计师，或者是我们有很熟的像电影剪接师，他就会用这样的工作产品，对，因为他们的环境习惯把光源调暗一点，人比较容易专心看着他的作品。那可是又回到刚刚一开始的问题，如果整个房间的光源调暗，那看着荧幕看久了还是会累，会疲劳，会伤眼，所以用这个东西来补足周遭的光源，会让他工作起来比较舒服。所以他还是可以把它光关暗。对，但是就是前面补足了。对啊，这个很棒，因为有些人真的喜欢很安静的，或是很这个专注的在那个空间。因为像我在我们办公室是我在拍片的时候，我们灯是要关暗的。为什么啊？你们拍的是什么奇怪的片？我们拍正常的开箱片。那为什么要关暗？因为我们关灯呢，会比较有一个景深感。哦，但是因为我们那个环境，我们拍片的地方是跟后置办公是同一个区域，所以这个时候你会看到一件事哦，就是我看过去呢，我们所有的后置那个上面的那个灯，马上就亮起，你说那个智能挂灯就亮了，挂灯，然后而且还蛮就比较亮一点，我就说哇，它就是好像一片，但是不会影响到你们拍片的场景，哦，不会，对不对？因为不是把整个大厅开起来嘛，不会不会，而且我觉得这个有个很棒的地方，你知道什么吗？什么？刚好如果后置人员在打瞌睡的时候，还被我看到，那个灯会照到他的。喂，好，那还有什么其他的情境呢？总经理，你们在设计这个灯的时候，一定想象过很多各种可能的使用，对不对？还有其他情境，可能像一般上班族当然最容易啦，在工程师或我们自己上班族盯着荧幕需要这样的产品。对，那我们也有遇过一个 case 是护理师，因为其实护理站大家应该都去过医院病房，对，那晚上的护理站常常是比较暗的，因为整个病房走道需要关暗嘛，对对对对对，所以我们也有遇到这样的消费者跟我们买，所以其实就是在只要光源不足，不管你是个人用、办公室用、各种场景用，都是希望让你的眼睛可以更舒服啊，没错没错。还有我觉得像电影剪接师这类影剧圈的朋友，是不是应该也蛮需要这样的产品的？对啊，甚至于音效也是啊，你们有时候做音效的那灯也是超暗，其实只要常用电脑的，其实大概都需要，我觉得基本上都需要，管你是什么职业。然后呢，有些状况是这样子的，就是说他不是故意要关室内灯的，因为他怕影响旁边睡觉的家人啊，对不对？对，他可能自己还在忙，对，还在偷看 A 啊，那个，然后旁边的老婆啊、儿子啊都睡觉了，所以他只能把它关掉。那这个时候他盯着荧幕，自以为很安全，是啦，但你眼睛可能就受伤了。所以的确像焦哥讲，回到古时候，我们小时候，是因为看书，所以你觉得光源不足，要看得更清楚，才买一盏台灯。对，那
这几年这十年可能大家看手机看平板看萤幕看习惯就觉得够亮了，其实可是其实是不是的，其实是伤你眼睛的、那个亮是让萤幕清楚没错啦，对，可是会更伤眼，其实反而伤眼睛，就像现在人我就会跟朋友聊都我们这个年纪都很容易老化比以前更好像比上一辈的更早老化更 快、大概过了40就差不多了，对，就开始因为盯太久了，对，我们就是华世代嘛、那华世代就是从很早就开始滑自以为它很亮、然后你看这两年又 work from home， 对，所以盯在荧幕，以前我们都跟人开会嘛，对，哦，后来就开始跟电脑开会了。我想这个也是他们这个使用桌机的朋友很需要来一展呢。对，好，这个是不是你们也有经历过很多这样子的这个消费者的需求？我自己就是这样。我2020还在美国工作的时候，那时候我放空回到家，有荧幕有笔电，对，做了3-4天其实就受不了，因为美国我自己没有 set up 书房，所以我是在餐桌工作。美国的餐桌都是黄光嘛，黄光，然后很有可能比较有气氛。那久了就会觉得自己很累，可是自己不知道在累什么。对，明明好像应该比较轻松，因为不用通勤嘛。照理说在家是上班比较轻松，后来你可能找到原因了，因为你眼睛疲劳，对，过度了。对不对？对啊，哦，这时候就知道要做一个产品来慰劳自己了，是不是？应该也没有那么伟大。OK， 不过确实，大家很多在家的时间都变长了，然后娱乐的时间透过电脑追剧也变长了。那这个时候那个光哦，哎，不过 Tim 哥，以前我们都觉得 BenQ 是个科技品牌，会想到的是那些荧幕啊、投影嘛，对不对？对对 对、啊。现在怎么会在做灯具哦？哎，你要想哦，灯具它这个其实是附挂在我们3C科技荧幕最常用的地方，应该说他们是把最常用的地方去做延伸、所以而且他我没有记错的话，他们是第一家出了，厉害。好，最近呢，因为搬的新空间呢，也都在用一些灯。不过我最近感受最深的就是我的电脑上面的那一条，就是今天我们介绍的。不过刚刚问到 BenQ 的产品为什么就是走向照明啊，而且还出了一系列、我发现你们说明书都有日文了，你们主攻日本市场是吗？我们其实都有啦，日本、台湾、美国、澳洲、很多地方都有。 OK， 所以为什么会走向这一条呢？那其实因为我们从最主要的产品，当然荧幕投影机都是视觉相关嘛，所以我们从显示相关就看到眼睛护眼的需求。那保护眼睛就像刚刚一开始聊的，不只是从会发光的荧幕本体来做护眼的功能，甚至是从周遭怎么补足光源来让人的眼睛更舒适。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产品。而且老实说，这个近视率是不是一直在提升当中啊？其实台湾的近视率一直都是相对高的啦，18岁以下、我们之前查到资料大概有85%以上有近视。哦，就像我们两个就有近视。我也有啊，我也有啊，我已经老花了，我进阶到老花了。85%，18岁以下。我有看过一个70几%，不过无论如何就是70-80%以上的近视率啊。哇，世界排名其实很高哎、哈。世界应该排名很前面吧？这个应该不是什么好的排名，就跟生育率之低也是世界第一名的，台湾的生育率最低，世界第一名哈。所以我想品牌就发现到照明，因为我们三 C， 其实我跟 Tim 哥聊过很多产品嘛，我们也很少聊灯具哈，很少。其实灯具也是三 C 啊，我们应该算是第一次在节目里面对，而且它也可以辅佐三 C 产品，让我们更舒服哈。对，就是不管把我们的需求渴望啊，透过一些技术，再加上很实惠的条件价格整理出来哈。那最后想问说 ，BenQ 做科技厂，以你们的观点来出发做所谓的智慧照明，有没有什么理念呢？最后可以帮我们补充一下啊。那我想我们就像也像刚刚一开始讲的，我们在一直在观察人们的用3C产品的需求。那从传统台灯已经不够适用现在的环境，因为刚刚说每个人家里都有荧幕有笔电都在盯画面。那我们希望可以思考出人们的需求，找出新的解决方法，让人们生活可以更舒适。OK， 很赞，而且它真的是非常的神奇，像你刚刚讲白光跟黄光，对不对？其实那一条也有白光跟黄光，对，它也有，它有选择这样，然后它会自己整理那个室内的状况，帮我们补，但是又不会让荧幕反射啊、然后呢，最主要是帮我们补光，导致你长期在浏览网页的时候也不会太伤眼睛。那旁边的灯关掉都是 OK 的，是不是这个概念啊？当然还是希望灯不要全关了啊。对了，没有必要的话，可是有些时候真的是有必要，就像我刚刚旁边有人在睡。
睡觉的时候哈，为什么怕吵到人家？有些人就是夜猫子嘛，你太太是不是这样？我太太就是这样子，她是夜猫子，但是她有时候也会怕我已经先睡了，所以她就会把灯关得很小，对，导致就是还好她遇到了这盏，对，对不对？她已经先遇到了 BenQ 嘛，对，所以她早就解决了。没有，她应该解决，她有三盏啊，公司笔电一盏哦，然后家里。一盏，嗯，然后另外一盏是回丈母娘家的时候，还有一盏，还有一盏。哎，我是夹在桌机上，所以夹在笔电也是、OK。笔电可以啊，笔电可以，哦、就是用那个小配件去夹是吗？主要是桌机啦，现在笔电我们还会有另外的，哦，有另外的、啊，也是嘛。之前有，对，之前有之前的，对啊，他一代，没错，没错啊。事实上呢，他们已经得到很多奖项，嗯，哎，你要炫耀一下，你自己都不讲怎么办呢？他总经理对对啊，那么客气干嘛？你可以炫耀一下、啊。Thank you, Screen Bar 有多厉害？这样就突然被 Q 总经理，你都来接害羞，你都来了，你就炫耀一下。对啊，主要是之前德国设计奖啊，然后德国的设计奖，那台湾精品奖，哇、日本的设计振兴会的奖都有。哇，哎、欸，德国对设计哦，跟日本有都是很要求的，很高标的这样子。所以从台湾得到了日本的，来得到了德国的这样各地的奖项，所以。所以呢，我们很开心台湾有一个这么棒的品牌啊，帮我们想这么多，谢谢 BenQ 的总经理，谢谢。好，我们既然听到是曹猛说要来开演唱会了耶，明年。今天真的是长知识了哦，然后我也很开心，因为我刚好真的最近在用这个，对，而且你知道，时代在改变啊，我们一定要与时俱进。可是有些东西不变了，那叫健康啊，就你眼睛的健康也不要忽视 ，OK？ 真的，这很重要哎。对呀、啊，好，来，今天还有什么要跟大家分享的呢？好，当然要分享一下，圣诞节要到了，圣诞节礼物要怎么选？然后呢？这跟三 C 有什么关系啊？有哎。我讲当然是选三 C 的产品哦，好啦好啦。其实我觉得你刚刚的那个 BenQ 这个智慧挂灯，哎、欸，这个当礼物不错，它可以当礼物，对、啊，不贵，然后交换礼物也可以用、哦。对，我觉得这种东西就真的是你爱朋友的表现，对不对？因为老实说，大家都很喜欢浪漫的东西，可是回去你都发现那些都没有用。没错，你真的送一个三 C 产品哦，是最实用的，虽然比较不浪漫，我老实讲哈，哦、对不对？拿出来是一个灯，说哎、欸、，Merry Christmas， 可是。这个才是真正他需要的，真的真的。然后呢，他们就是从他们有做了一个榜单哦，那外媒他们就说，他们找出哦，今年哦圣诞节哦，美国的各州最受欢迎的圣诞礼物，他们整理出了排行榜。三 C 类吗？三 C 类的排行榜是啥？美国人最想要的耶诞礼物 ，Apple 第一名。一定是 Apple， 对，说到 Apple， 为什么要讲这一个新闻呢？因为 Apple 不是第一名。第一名是 Sony 的 PlayStation 5，哈，第一名，第二名呢是任天堂的 Switch，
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圣诞节大家收到想要欢乐一点可以娱乐一点的，所以 PS5 是第一名，然后第二名呢是 Switch， 第三名才是 Apple iPad， 哈，对，然后第四名呢是 AirPods， 就是他的耳机，他们最近出了 AirPods Pro 2嘛，然后再来第五名呢又是游戏机 Xbox 的 Series X， 所以你有没有看到，大家圣诞节还是想要收到一些游戏的东西，然后呢前十名呢有一个是小家电，也家电有关，就是什么戴森的吹风机啊。这个也是大家很喜欢，尤其是吹风机，戴森的那个吹风机，合理合理合理。对，他就说，尤其红那么多年了，尤其是女生，如果圣诞节的话，说如果送这一个，他们也会非常的开心。然后当然里面还有 Apple Watch 啦，然后可能三星的 Galaxy Watch 啊，苹果的笔电，但是。我刚刚讲的就是以女生面向来讲的话，戴森吹风机还有得分哦。哦，不过它真的是，真的是很实用啊。刚好的气味，我知道就是这一欢迎回来，现在听到的是魔女，据说是看完魔女宅急便之后的。好，我们刚刚讲到是美国对于耶诞礼物的排行榜，三 C 类的，相信大家也都听到自己喜欢的东西了吧。还有什么？还有呢，再来就是 LINE 呢，在刚刚就是我们在录音的时候，他们公布了2022台湾人最爱用的贴图，因为有些人也会把贴图当作礼物在送，对，知道吗？那你要不要宣传一下你老婆的贴图？你是不知道？我知道啊，他画了一个贴图嘛，是一个哇啦哇啦市集的嘛，那也是做公益的然后我自己也有两组贴图嘛，一组是都是那个存在设计，有一个是为了我的生日画的，今年出的嘛，对，另外一个是我们结婚画的，如胶似漆的。然后呢，还有一个跟我有关系的，跟我太太有关系的贴图是他当时出唱片的时候，一个插画家叫消极男子帮他画的消极男子。对，那这四个应该都不在排行榜里面，都不是什么热门贴图，但是我的过生日贴图呢，是我助理之一的年度最爱用贴图。我也很爱用你的贴图但你没有到第一名吧？他是有证据他的第一名是我的贴图，你看他多誓死效忠，真的假的？哎呀，你看看啊，好啦，你是这个助理吗？现在这个吗？不是啊，不是啊，对啊。好，那这个助理我就说是他就好了，就不是他你干嘛这样让他难看呢？你讲出来他就难看了吗？是不是？好，来，到底第一名是什么？好，我们讲一下，他第一名呢是兔子界的明星，叫好想吐。哈，好想吐，我给你看这个贴图，好想吐，好想吐。对，然后第二名呢是白烂猫白烂猫你应该知道，白烂猫我知道啊，我跟他工作过很多次我超喜欢的。然后第三个呢叫猫猫虫，而且白烂猫那个戳手其实超可爱啊，猫猫虫，对，有个叫猫猫虫，这个我也不知道。然后他说在原创贴图的除了白烂猫以外，有叫野生喵喵怪跟胖鲨鱼的那个沙西米紧接在后面。怎么都是一些我没有听过，我真的落伍了。是不是？那你有在用吗？讲我嘞，其实我有很多贴图，但我的贴图都是比较设计师的贴图。比如说，你知道我最近有一个设计师的贴图，我超爱的。你宣传一下啊。是跟 Gucci 合作的。你知道最近的这些精品很喜欢跟他们合作不是，是对精品，对对对，精品很喜欢跟台湾在地的设计师合作，真的超棒的。我这个不知道是什么艺术家，但是这个是有一个艺术家给我的，但是我后来就还蛮喜欢用他的贴图。然后呢？对，这叫什么名字啊？什么？我跟你讲，我不要浪费时间。好，反正呢，你很烦我们不要浪费时间。反正呢，就是他们刚好公布了这个相关的一些贴图。可是我可以讲完我刚刚那个吗？好，你可以讲。好，反正就是今年因为MyPhone行动创作奖嘛，那我去当评审，然后我隔壁的这个老师呢，他就是告诉我说，我跟你讲，我最近跟 Gucci 合作，周俊生设计师，然后我超开心的，因为你知道国际品牌呢，
都你知道，就是很高端嘛，对，所以呢，他不一定会但他们现在都很支持在地的创作人呢，我真的觉得超棒的，谢谢他们。所以大家要去下载哦，搜寻一下 Gucci 贴图哈，这个应该是说要加入 Gucci Line 的官方账号好友就可以免费拥有哦，这很重要，免费很重要，对。免费很重要，免费真的，公益也很重要啊，公益很重要。我的贴图两组跟耿如自己画的全部都是公益贴图 ，OK？ 你的贴图是我的都是捐的 ，OK？ 我常用的第二名，真的假的？你改夸、你看看悠悠是没良心呐、什么？你看看皮皮是第一名 ，Team 哥是第二名，悠悠不知道我们都排第几名呢、伤心、算了啦，哎呀，好了、各位哈、这个其实贴图、大家多支持，因为很多的设计师真的是是不是在挖洞给我跳，搞得。我是一个坏老板一样，没有没有，真的很贱哎、不是，你要给他好年终啊！你看你跟你员工都那么暗的工作场域，你才是坏老板，他们都快瞎了。好了，然后呢？因为最近有很多的一些排行也都出来了，包含你知道 Friday 影音也公布他们的年度的收视的榜单 ，Friday 影音啊，刚好为什么要讲呢？因为我也在追，就是追这一部。财阀家的小儿子，我这部真的非常好看。然后它是里面呢整体的收视，它因为这一部呢，远传说他们成长了25%，就是付费的会员啊。也就是说，其实一部好的韩剧真的很重要。然后第二部呢是 Again My Life， 我也有看。然后第三部叫为何是吴秀才？那像 Netflix， 我最近大家其实都在追的就是 First Love， 你有追吗？我追了两集吧。我跟你讲，后面才好看，前两集你会觉得闷，熬不过去，是不是？你一定要撑过。而且那个某女主角我不行。你说，是哦，真的吗？我太太也不行。但你知道，因为这一部，你知道那个宇多田的，我知道，都上了都红了、对啊，上了榜首，对啊，合理啊，那个歌多棒啊，对。但是真的很值得，就是鼓励了，就是说，一些音乐你好好做，它竟然可以在二十几年后再一次发光，真的。好、那这个命实在有够硬的啦。真的真的。好，所以大家啊多多支持啊。好，再来就是，苹果呢，它最近有更新 iOS 16.2，它把 Apple Music 变成 KTV 啦。就是说你可以用 Apple Music 呢，它有一个叫唱歌的功能。那这个功能呢，就是你只要有 iPhone、iPad 或 Apple TV， 它可以呢在里面呢，只要有出现。有一个麦克风的一条把，那就表示说这一首歌有支援 KTV， 那你就可以怎么用？怎么用？你可以调整人声，你可以主唱就是原唱，你可以把它大声一点，或是把它调小声一点，变成背景，然后是你可以跟着它的那个字，它会教你呢怎么样呢？就是它会带着你来唱，对，就是 Apple Music 的 KTV 功能。而家还是草蜢的歌。放下了心中各样爱和伤，让床共灯给我投靠抚慰，去准我写意述性的生活，从来未让我失意过。经典草蜢哦，明年好像是3月，噔，没有，他这个刚好前阵我在听他精选集啦，所以真的那个时代是粤语的皇朝啊，当年的粤语歌好好听啊，是真的真的。从前没有想过是我，仍然害怕猜错，爱上的当初。时常在想，谁人令我可决定爱只许一次，完全奉上的爱意，原来赠我每日浪漫收一丝亦心处，每一天也是依人，明天将会一样。
那个时代的宝丽金也是阵容庞大哦。我们现在听到是黎瑞恩跟草蜢的合唱，好，过来哦，来一样，好康，一年才有一次的好康，这个我一定要分享。就是你们就有去 Seven 啊，或者去全家，都会看到有那种 App Store 的实体卡，苹果的。那他最近这两周呢，加码10%的回馈，哎、欸。乔哥，你知道这多好用吗？很多哎、欸，哎、欸，十派，你今天如果是买1000块的，对，1100就一变1100了，很划算哎、欸。我跟你讲，我都是买最高的，5000就变5500啊，当然是我买最。如果能力，如果有能力的话，当然就是5500啊。对啊，你用这个呢，你其实你买了这实体卡，你也可以把它当礼物哦。好，你可以呢，因为一般人如果你把这个卡当礼物的话，背后有一个兑换礼品卡跟代码，输入完以后它就可以呢、欸、比如说它可能有一些游戏氪金啊、嗯、然后或者是你买一些帮自己的是一些修图的 APP 的一些相关的付费，它都可以来使用、嗯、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好用、欸、不错不错，像我自己是这个礼物也不错，对不对？那像这个呢，比如说我自己有买那个苹果的 iCloud， 然后甚至于你要变成他们有 Apple Music， 嗯，然后 Apple Arcade， 哎、欸，都可以用，反正都可以用啦。重点是回馈10%啦，我觉得这很重要。但是它只到12月27号为止哦、喔啊，各位。你说使用期限还是购买期限？购买期限。哦，那使用期限呢？使用期限就没差了。3天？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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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限你24小时内使用完毕、欸。但是他有说，你一个手机门号只能申请3次。哦。一个手机、啊、就一个手机门号只能买3次，只能买三次。哦，那也够了吧？哎、欸，像我有4个手机门号、啊，我就可以买12次。而且你一次买到最高的，也不用买那么多次吧？哎、欸，对哈、哦。不，这确实啦，对有需要的人来讲，这等于是打9折的意思了。对呀、啊，明白明白，是很不错哈、哦。哎，一样分享给大家。好，还有吗？还有吗？还有吗？还有还有还有，就是呢，华硕呢，它最近有出了一个脉波指数的健康手环，在这礼拜，嗯，有。他们有做了一个手环的一个发表，脉波指数，脉波，脉、哦、波啊，脉波，对，嗯，好，这是做什么呢？就是说，它呢，这个叫 Vivo Watch 5，然后叫 Aero， 对啊，反正呢，他们就是有提供全天候的心率啊、压力啊、血氧浓度啊、睡眠品质啊相关的一些监测，内建 GPS。那另外我它的这个内建的这一个功能呢，就是说你今天呢可以用指尖式的血氧去实测它，就是说你把你的手指然后指向你的那个他们的这个手环的萤幕上面，它呢就有一个叫做 PPG 的光学感测器，它就可以去帮你做一个感测。哎、欸、对，就是说你今天可能平常呢，你今天如果会觉得也血压或有血氧想要侦测的话，它这个功能其实有获卫福部的医疗器材的软体认证。哇，好强，很华硕啦。OK， 谢谢我们这么多厉害的台湾品牌啊，也谢谢 Team 哥大驾光临、谢谢。好，最后来听的是林玉君的闭上眼睛。哎、真的看多看久荧幕，麻烦你闭眼睛真的休息一下啊，可以考虑用一下蒸汽眼罩。好，我们来听这首歌。你说我太年轻，爱让人犹豫，说我太容易看清，我总自言自语，想抽离自己，放空思绪，太过在意，慢慢变冷漠的你，总逃避问题，我有点力不从心，呼吸都显得多余，假装不在意，表面和平，太过委屈，骗自己，闭上眼睛，假装我还有勇气，你的犹豫让我怀疑，我不想相信，我不再是你的唯一。是如何收回我的心？
继续。慢慢变冷漠的你，总逃避问题，我有点力不从心，呼吸都显得多余，假装不在意，表面和平太过委屈，骗自己。继续。